Hello， 大家好，我是 Josie。今天呢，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上个月没有做的丝芙兰的 Playbox 的开箱视频，就是丝芙兰每个月的这个订阅美妆盒的服务，它是每个月10刀，然后现在目前是只能寄北美，只能寄美国，就是加拿大也寄不了。我还是照例会把它网站链接放在下面的那个 description box 里面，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它经常会有那个，因为它是有名额限制的，所以它经常会有这个名额满的时候，大家可以及时关注一下，其实还是挺经常会有名额放出来的。那我这次就是跟大家分享3月份跟4月份的这个美妆盒。那我之所以上个月就是3个月没有做这个开箱，是因为我上个月的这个盒子给我寄丢了。其实我订这个 Playbox 有1年多的时间了吧，上个月的盒子是第一次就是给我寄丢了。然后我就当时给他打电话，那个丝芙兰客服态度也是非常非常的好，就直接跟我说，哎，可以给你重新寄一个。然后他就给我重新寄了一个，之后我就收到的比较晚嘛，所以当时我就想说那就算了，就没有做那个开箱。然后这个月就跟大家一起说了，但是我没有忍住我这个想窥探里面有什么东西这个心情，我就在网上面搜了一下它里面有什么东西。然后我看了一下，我觉得这2个月的东西好像并不是很多，所以这个视频就应该是一个比较 laid back， 就是比较轻松愉快的视频，就大家聊聊天啊，这样就是比较轻松。好，然后我们先看一下上个月的，就是3月份的 box， 它就长成这个样子的。然后这个月的包装就是又回归了它最开始的这个布袋的包装，然后但是它这个丝带这个是薄荷的颜色，我觉得也挺好看的。然后上面写的是这个月的这个主题，我觉得这个月的产品的主题应该是 glow， 就是发光，因为它里面有很多高光，等会看到。好，那我们就打开来看一下。首先这个比较大件的产品是一个 living proof 的一个 full dry volume blast， 然后我本来以为它是一个 dry shampoo， 但其实它并不是，它只是一个Styling and finishing spray， 就有点像 texture spray 那种，就是把喷头发上有那个制造蓬松感的效果，但它并不是去油啊那种，反正我也不是很清楚了。但它不是干洗发喷雾，但它也是可以给头发，它也是可以给头发增加蓬松度和 texture 的这么一个喷雾。我觉得每次这种 subscription box 里面给这种头发的喷雾还是挺超值的，因为这一罐有95毫升，真的可以用挺久的。所以就蛮值的。好，然后下面是这个是一个 Benefit 的高光的一个小样，它是2.5克的，它是那个 Benefit 的 What's Up 高光。大家有没有就是来美国读书啊什么的小伙伴有没有跟我一样，就当开始刚来美国的时候最怕的就是别人跟我打招呼的时候说 Hey What's Up， 因为我永远都反应不过来我要说什么，每次就是呆呆的站在那边感觉自己特别傻。打开是这个样子的，它的包装非常非常可爱，然后是这样的，上面有这个小灯泡，然后它是一个高光棒。试色看起来的话，它是一个好像看不太见，它是在这边，它是一个很低调的这么一个香槟色。然后它的颜色我觉得就是有点深，可以看到吗？就是比我的肤色要深一些。然后下面是一个香水，它每期都会有个香水的小样嘛，然后这次的香水是这个 Chloe 他们家的经典的小样，经典的香水，这个是我最爱的香水之一。然后下面是一个，这个是一个 Josie Maran 的一个，好像是一个面霜吧，是一个光泽乳面霜的那么一种感觉，finishing balm。我研究了一下它的这个说明，它这个说明啊，就它写的是说，可以是用作你的 makeup routine 的第一步或者是最后一步，就是你可以拿它当妆前乳来上，也可以拿它来当。最后一步这是要怎么用啊，我有点费解，可能就是用海绵啊什么的蘸它，然后给脸增加一点光泽感吧，如果是最后一步的话。哎，我们来试一下好了。好吧，其实我觉得它这个 sample 装的很简陋，哎，就是里面感觉就是都是半空的那样。太低调了，看不出来，就只是一个还挺保湿的一个霜的质地，我觉得可能我会拿它来当妆前乳试试看。是这个 Glam Glow 的这个发光面霜，就是一个它是一个二合一的，既是 moisturizer 也是一个 illuminizer。然后它写的是这个你可以单独使用，也可以混在粉底液里面用。然后它挤出来是粉色的，
哎，它的质地很好，很水润，闻起来特别香哦。我觉得这个产品还不错，它是非常非常的水润。我的天哪，我一直以为就是那种叫什么有光泽型的妆前乳，就是那种很黏黏的感觉，但这款是非常非常非常水润的一个质地。这个我觉得还不错。最后这个产品是 Bobbi Brown 的一个眼影笔，然后这个色号是 Golden Pink。我觉得这个还蛮实用的，然后蛮超值的，因为眼影这种东西反正也都用不完嘛，所以这个小支装就其实也是很值的。然后它的颜色就是长成这样的，我觉得它是那种非常非常好看，然后也是很百搭的颜色，它是有一点金属感的那种。好，那三月份的盒子就跟大家看完了。坦白说，我当时在网上搜这个月的盒子里面有什么的时候，我是很失望的，因为我自己觉得像这种，因为我觉得这种妆前乳或者光泽面霜的东西我用的并不是很多，所以可能我就根本就用不到，而且它是很小嘛。然后这个高光也是，我觉得它的颜色是特别特别深的，这个金色我觉得我肯定是用不到。但是我在试用了它们的质地之后，我觉得其实还不错，还是挺保湿的，然后很适合我现在皮肤感觉比较干的这个状态。然后这个头发的喷雾我觉得是蛮超值的一个产品，然后它感觉起来就是沉甸甸的。然后我们看这个最新一个月的，就是四月份的这个盒子。这个月的盒子我必须先夸一下，我觉得这个袋子非常非常的可爱。你们看，是一个海军风的少女，就是很像经常淘宝啊什么的坐在 T 恤衫上面的那个海军风少女这种。然后这一期的卡片我也觉得是非常非常非常的可爱，就插画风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月有什么东西。先照例还是有一个小香水的 sample， 这个是Marc Jacobs 的小雏菊香水。这个香水我不喜欢，我觉得有点这个是一个Peter Thomas Rose， 就是彼得罗夫的一个保湿面霜。这个面霜有点小啊，我觉得它是才7.5毫升的，挤出来是白色的，也是非常非常天哪，我觉得用完之后的手好嫩啊，它就那种滑溜溜的那种感觉。好，下面是这个 Make Up Forever 的一个眼线笔，里面就是这样中规中矩的黑色眼线笔，但是我觉得它画起来不是很黑耶，你看就很像棕色，不，很像灰色。我觉得它好像，我个人并不是很喜欢这种画起来不是很实的黑色的这种眼线笔。好，下面是这个 Smashbox 的 Photo Finish 一个 Primer， 这是他们家算是明星产品的吧，它是 也是那种有点硅感，这个我以前就用过小样了，它是那种有点硅感的那种，可以就是填平毛孔的那种妆前乳。然后下面是这个，这个是 Kate Somerville 的一个磨砂去角质磨砂，这个我记得它的就是正装的价格是很贵很贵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拿到小样试一下还是蛮不错的。这个，但是我说实话，我对这种磨砂的产品并没有很大的兴趣，因为我经常就是懒得磨嘛。然后这个最后一个就是这个丝芙兰他们家自己品牌的这个眼唇卸妆液，这也是非常小，只有25毫升。但这个眼唇卸妆液我之前用过小样，我觉得很好用，就是卸得很干净，也挺清爽的。好像这个月的东西就没了。然后我想说一下，就是这个月是我觉得我订丝芙兰的 Playbox 订了很久以来可能近期最失望的一个月，就这个月产品我是觉得没有什么让我惊喜的地方。然后首先这个眼线我就已经收到过不止一个这个小样了，然后我真的不太需要这 Primer， 倒是还可以用一下，但是像这种很小很小的护肤品的小样我们家实在是太多了，然后我就觉得好像没有惊喜到我。然后这个也是，如果它是一个大一点的话我会很开心，但它真的好小啊，我觉得好，然后开箱说完了就是闲聊两句。然后之前我每次做这个 Playbox 开箱视频就会有小伙伴在底下留言说就是讨论嘛，说这个值不值啊，什么要不要 cancel 啊什么的。那我想说就是我个人的观点，因为每个人的想法都不一样嘛，这个很正常。那我个人的观点是其实只要它这个订阅盒第一不涨价，第二不要经常出什么幺蛾子，就不要说经常给我寄丢，比如说这
上个月寄丢了，我可以原谅，但只要不是经常寄丢就行。第三，它就是基本上能保持一个让我觉得还 OK 的水平。就是我知道这种 subscription box 的缺点就是你不可能每个月都能收到非常喜欢的产品，不可能每个月都是超值的，但是只要是它不太过分，不会说什么连续好几个月都是非常垃圾的产品的话，这只要是满足这三点要求的话，我会一直一直订阅下去的。为什么？就是因为首先它真的非常的便宜，它只有10刀，然后你想我10刀买个饮料，像我今天买了一杯星巴克的 green tea latte 就要5刀了，对吧？你现在买2杯饮料就是10刀，我觉得用10刀的价格真的很便宜啊，可以尝试一些新品，还有一些平时我就是根本就会想不到去尝试的东西，我觉得还是一个挺好的方式。还有第二，就是有的人说这个你这个盒子里面收到的东西还不如你在丝芙兰官网上面买东西的时候你输那个折扣码送的东西好。这个我觉得是一个 OK 强有力的观点，但是它为什么在我这边不成立，是因为我感觉有的时候你有没有时候觉得是你为了那个折扣码的送的东西去下的那一单？其实如果你想拿到的送的那个东西，你下的那一单就一定要超过25美金，有的时候是35美金，所以相当于你无形之中还是花了一些没有必要花的钱的。然后你为了小赠品买的东西，有的时候也不一定就是你如果没有那个赠品也会去买的东西，对吧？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这个 subscription box 我是一直会就是订阅下去的。好了，就不再跟大家废话了，希望大家喜欢这一次的视频，然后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下次再见了，拜拜。